扁担，你也太胡闹了！我就知道你们两个会狼狈为奸丢下我，我可聪明着呢，想丢下我没那么容易。拯救苍生这种载入史册的好事，怎么能丢下我呢？兄弟们，一起吧！竟然用我的法器算计我，奸诈！我只对小人奸诈。阴阳关外的恶灵一旦发现生气，便会主动攻击闯门者。在这个时候，切记要屏住呼吸，否则就会被他们发现。于墨，你放心吧，咱们两个都不是凡人，那些恶灵是不会攻击我们的。反倒是你，唐周，你这个旱鸭子，你小心点吧你。谁是旱鸭子？你。我。哎，于墨，进去的时候我直接收服了恶灵。不可，这些恶灵虽然阻挡了我们，但是也阻挡了想要逃出夜望川的妖邪们，所以不可尽数除去。哎，你们听到没有啊？听到了。小心！哎，别呼吸，别住啊！别动，别住了。哎呀！你是不是找死啊？我告诉让你别呼吸了，别住啊！别动！法环在手，约束于心，从此断情绝案，了却红尘。唐周的法环竟因为我而动。雨墨，快点来帮我们呀！尸骨山应该就在前面了。我已在此等候多时，你们果然没有让我失望，来得如此之快。既然你们来到此处，想必已经猜出了我的身份。你真的是邪神玄香吗？我多希望自己不是。离开魔像之后，我的邪神之力已经觉醒，但我却不想再重拾往日的枷锁。有的人生而为仙，而有的人则生而为魔。族人敬我为魔族首领，但从未有人问过我是否愿意。那你为何要盗走楚魔？我盗他来此，并非想复活千军万马，重振魔族，只是为了召回一个女子的魂魄。难道是陶子气？你杀了他的性命，又想复活他，难道你想以他的性命来要挟天界不成？我怎么可能杀他？他是唯一一个不把我当作邪神，而只是把我当作玄香的人。魔界的人看见你亲手杀了他，你不用再说谎了。那是硕华用傀儡术假扮我所为。傀儡术？
嘴巴可以骗人，但是记忆却无法遮掩。我因家族传习登上此位，又因生性淡泊无心征战，而逐渐被族中长老加工。我以为自己的无为而治，能带给族人和平，最终却纵容了长老们的勃勃野心。魔族一度陷入混战，长老们各自为政。你们在做什么？穷兵黩武。你为什么要打你族领袖的神像？邪神乃是你族的领袖，他的神像万万不可亵渎。我恨他，爹爹被他带走打仗，再也没有回来。昨日哥哥也被带走了，阿娘病重，哥哥担心阿娘，偷偷跑回来看他，却被当成逃兵抓走。逃兵是要被杀掉的，我不想哥哥死。撕毁邪神神像，乃是重罪。若你也被抓走了，你阿娘岂不是更加伤心难过？仙界使臣奔临我魔界，怎么悄无声息地跑到我这里来救人？莫不是仙界已经按捺不住性子，要跟我魔族一战了？寿华长老，此行乃我私事，与仙界无关。因缘际会，我识得这位犯错的小兵，不知寿华长老可否卖我一个人情，让我将人带走？你一人口说无凭，我手下的这些兵将们，可都把你挑衅我魔族之举看在眼中了。如此说来，今日之事是无法善了了。你们快走！我做邪神万年，从未被一个女子保护过。她想度困苦众生，我便想帮她完成心愿。子期，
真的是要谢谢那个魅惑人心的陶子气呀！若不是他，我怎么会这么容易就拿到万魔之眼？哼！你把他怎么了？堂堂天选邪神，心中却只有小情小爱，真是可悲呀！魔族若让你继续统治下去，何时才是个头啊？如今，万魔之力皆在我手，我便是下一任邪神，仙族又有何惧？邪神这个位子，你若要便拿去。但你若敢伤害陶子气，我绝不放过你。只要殿下你乖乖的待在这儿，等我屠光了仙族，统一了6界，我自然会放殿下和那小仙子远走天涯。从此，我便被朔华软禁于邪神殿中。他以傀儡术假扮成我，开启了仙魔之战。数月后，我等到的是魔族大败的消息。长生帝君以楚墨镇压魔相，魔界的大部分疆土都被夷为平地。我一心寻找子期，九死一生之后被族人救出。在我失去记忆之前，却得知子期在阵前被击击，他至死都不知道杀他的人不是我。他死前一定是彻骨的伤心，我一定要亲口告诉他，我虽然辜负了魔族众生，但我却从未负他。原来众仙口中负心薄幸故事的真相竟是如此，真是可歌可泣。虽然你的故事合情合理，但你之前多次欺瞒，你的记忆是真是假，无法判断。这个结果，我早就料到了。你这是干什么？以楚墨复活生灵，单凭一人之力无法做到，所以我早就设下了同生共死的法阵。刚刚你们读取我记忆之时，法阵已经开启。助我，我们一同离开；阻我，我们同归于尽。你疯了吧你！枉我选择相信你这版故事。我真的只是想救回我的心爱之人，用此卑鄙手段，实属无奈。我倒是觉得，可以再信他一次。他若说的是假话，助力之人即刻停手，他便什么也得不到。如果他说的是真的，可以成全他的一片痴情，魔族也会就此沉沦不复，永失其主。行吧，那我双手赞成。仙族死亡时，若仙灵并未散尽，便可用楚墨重聚魂魄，重塑肉身，开启重生之阵。需结阵之人献出一魂一魄，灵祭楚墨。除此之外，还需要2位法术高超之人，以灵力相助，暂缓结阵之人失魂落魄之缺。不行啊，我在书上曾经看过，3魂7魄乃是真身本源，若是强行断舍的话，宛如剔骨剜肉般痛苦。若是灵力不稳，性命都会没有了。若我复活之人不是陶子期，你们随时可以打断我。到时候我失去魂魄，要杀要剐，我任凭你们处置。好，我们可以去试一试。但若你说谎的话，我会立马毁了这个尸骨山。所以你最好不要骗人，否则我言出必践。可这尸骨山高不见顶的，
茫茫白骨如海，你怎么找他的魂魄？子期一直佩戴着一只紫焰簪，那是天庭赐予他的恩赏。紫焰簪集至坚至美之物锻造而成，永不消散。子期十分珍视此簪，常常拿在手中把玩。只要我们能够找到此簪，便一定能重聚他的三魂七魄。快把我放开吧，不然这样你伤口会越来越重的。无妨。若你心中没有我，怎会多次舍身相救？找到了！洞会交彻，复应王行，招无为有，逆章回灵。没事吧？子期，雪香，雪香，子期，我不是已经死了吗？怎么会在这儿啊？千年前，在阵前杀你的不是我。我知道，即便那个人化作你的模样，可我识得你的眼睛。我知道那个人不是你。对不起，是我来晚了，让你受了这么多的苦。仙魔大战可还在继续？你又是如何复活我的？这是哪儿啊？这里是夜王川，我是用楚墨复活的你。仙魔大战结束，
已经900多年了，其中的因由，日后我慢慢跟你细说。我已经死了900年了，那仙魔大战结果呢？你放心吧，最后仙界获胜了。虽然我当年没能阻止大战的爆发，但是从今以后，我们可以过上我们曾经向往的日子了。就算唐州有一位梦中人又如何？往日已逝，当下才是最可贵的。情由心生，有心便避无可避，不如面对。对了，子期，多亏了他们3位，我才能将你复活。多谢3位的救命之恩。不必客气，都是柳微阳的执着，才换回了你。虽说历经磨难，好在终成眷属，恭喜你们！恭喜啊，桃姐姐，我可以这样称呼你吧？我叫严淡。你们的故事比我看过的任何画本都要感动，我可不可以将你们的故事写进我的画本里啊？若是有一日能够演出的话，一定非常的精彩，名扬四海。哦，当然了，贵宾席我一定会给你们2位留的，到时候一定要记得来看啊！子期，子期虽然恢复了人身，但是魂魄困在尸骨山太久，阴气过重。一会儿我便要带他离开，你们也不可在此久留。桃姐姐脸上长了我也长过的青斑，或许我失去记忆前也来过这儿。这果然是个小妖怪，到了哪里都不安分。你不也一样吗？大半夜的来这儿，能安什么好心啊？这明明是你自己好奇想出来的，怎么，现在又不高兴了？我也不知道，我感觉我看到这儿，就觉得心里怪怪的，而且总是不受控制似的。之前来到岸边，看到好多人提着灯渡川，我也有一种似曾相识的感觉。我也是，我觉得特别的熟悉。这个地方我之前在魔像中见过，当时我一个人，手里拎着灯，在那儿渡川水，又冷又热，灯里的火不停地往我身上窜。你说，会不会就在此处，我们失去了记忆，
这果然有玄机。我知道了，怪不得渡川的人会提着它，这是明火。谁被这么一烧，哪敢不忘记过去的事情呢？若是我的话，我估计我1天就给忘了。没骨气，我相信一定会有人，哪怕烈火焚身，也不会忘记的。所以，你才念念不忘你的梦中人吗？我看你要不然拿着这个灯去川中走一走，没准不仅能够想起之前的梦中人，还能够知道你是如何辜负人家的。你就那么想让我记起过去啊？你是不敢面对过去，还是不愿面对过去？难不成你以前真的有辜负过一个女子？燕丹，你也是没有回忆的人。若你不在乎过去，我也不在乎。都怪时光风逝，红尘沙里吹向你，心字涌入潮汐，频频问尽情之。你是凌霄派未来的掌门，而我不过是一个顽劣的莲花精，干嘛总对我这么好？法环在手，约束于心。可是之前你的法环动了，我想知道，它是因为我而动的吗？泪在唇香燃尽，尘埃落地，仍有期许。听闻良辰佳句，两人美景总相依。风凉半醒，一生雨滴，不放肆与大梦不息。唐周，唐周，你怎么了？你别过来，快走！我不走，你没事。快走！我要控制不住我自己了，快走！我来帮你动气。此人是我心中所爱，怎奈情深缘尽，终将一别。唯愿他前尘散尽，生生世世自由快活。你回来了。
樊贵君，是你！本君先好，清离应渊帝君。欢颜如莲，悲苦如锦，浓尽碧枯，淡遮履身。妹妹，颜淡。这是不离镯，我在上面施了不离锁，只要你靠近我15步之内，就会像刚才那样飞走。我问你，如果有一天我动了情，可是我没有伤害任何人，没有做错任何事情，你会杀了我吗？我会杀了你。聪明如你，下棋若是死局，那便要抽身离去，否则伤人伤己。无论是在延续天宫，还是在地衙的茅草屋中，无论何时、何地、何情，你有没有过片刻的动心？我已心绪苍生，再也容不下旁人。这世间的种种痛楚，我都尝试过，剜心、违行，了无桥下死神之痛，灵火灼灼焚心之苦，皆不若一次心死。我定要相忘，绝不回头。应渊，与君别后迎上我下，转眼秋，山海无路万心中，欲别还休，几时都不够。青藤微秀，烟火岸上有白首。颜淡，方才是我神志不清，对不起啊，你不要别过来，不要过来。才开人厮守。你们竟自己送上门来。